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开箱狂魔小雷。那么今天呢，你们应该看到我面前这个长长的黑盒子了。没错呢，我们今天要来开的呢，也就是 Sophia 最新的旗舰动圈耳塞 Tilray。那么拿到这个盒子的一瞬间，我是不相信这是一个耳机的包装盒的。你跟我说这里头放了个尚方宝剑什么的，我都信。那这个盒子总体也是比较简洁的。那么正面是 Sophia 的那个品牌 logo， 侧面呢有 Tilray 的产品型号。那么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。那么打开这个长条盒子呢，分成左右两个部分。先看这个小，这张应该是一个保修卡。保修卡下面呢是很典型的 Sophia 的耳机收纳盒。这个耳机收纳盒呢，在 Sophia 以前的三头犬跟 RS10上面也都是采取了同款的一个耳机盒。那么我们把这个收纳盒打开看看里头有什么。这一条就是我们 Tilray 的标配的线了。可以看到整条线是比较柔软的，但是同时也比较抗拉拽。那么可以看出来，这是一个4股的一个线，标配的是一个3.5的插头，另外另一端呢是0.78的 2 pin 的插针。据说这根线是一个单晶铜的材质，但是具体的话官方是好像没有介绍的哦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一边，上面有一层纸，看一下写了啥。官方是希望我们能够有最有趣、最好的这种开箱体验。我们把这层纸取下来，你可以看到这里呢有一个难以形容的一个物体啊，上面呢有 Trace Your Ears 的英文，官方的解释说是重塑声音啊。那整个呢是采取了一个比较奇怪的形状，从侧面看起来呢有点像是一个手风琴的一个形状。那么这应该就是盛放了耳机的一个部分了。我们来看一下它怎么打开。这可以转开。哦，好，那接下来就可以看到了，耳机呢一左一右分布在这两侧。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设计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到这样子的设计。我们把耳机腔体取出来看看。那么耳机现在已经在我们手上了，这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主角 Tilray。那么可以看到 Tilray 呢，黑色的外观，那么通过碰撞的声音，大家也都知道了。不锈钢镀陶瓷这样子的一个腔体材质，也是比较耐折腾的。那么从侧面这种有点类似于阶梯状的这个形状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耳机的设计语言跟包装的一个设计语言是高度的重合的。那么背面上面看呢，可以看到这边有几个气孔，开气孔的一个结构。那么从官方的资料说明看起来，里面还有多了一个黄铜材质的一个内腔体。Tilray 呢，它是一款动圈耳塞，售价呢是8999。那么这也是 Sophia 的第3款耳塞，前面2款呢是我们刚刚提到过的三头犬，还有 RS10。Tilray 我之前也听过有3-4次，在展会上听 Tilray 的声音是比较鲜活的，也比较均衡耐听吧。那么详细的一个 Tilray 的听感，我们将会在接下来的一个文章测评里面带给大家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。那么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